大家好，今天分享一道最简单的懒人早餐面，鲜香味美，爽滑劲道。接下来一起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准备一把干面条，圆的扁的都可以，我喜欢这种扁的，大小适中。锅中油热，先来煎一个鸡蛋，底部定型后，轻轻摇动锅，使得鸡蛋受热均匀。一面煎至金黄后再翻面，最后把两面煎至金黄。煎好后盛出来备用。锅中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把水烧开。这时间我们来准备配料，2-3根小葱切成葱花，切好装进大碗中。喜欢香菜的可以切2颗香菜。切好放进碗里，加入少许食盐、少许胡椒粉、少许紫菜、豆豉，再放一些生抽，1勺灵魂猪油，没有的话香味少一大半。能吃辣的加1-2勺辣椒油。这时候水也烧开了，直接舀几勺开水放进碗里，用勺子搅拌均匀。把调味料和猪油充分搅拌化开，这个汤底味道真的好极了，又鲜又香。好了，先放一边备用。趁开水不注意，我们把面条放进锅里，面条不要1秒全部下完，那样煮出来容易粘连在一起。少量多次的分散错开，这样不容易粘连。等水再次烧开，用快条扒拉几下，让面条受热均匀。大概煮个20来秒，往锅里加入1小碗常温水，继续烧开。俗话说3开饺子2开面，3开饺子指煮饺子时需让水沸腾3次，每次沸腾后添加少量冷水降温。2开面指煮面条时让水沸腾2次，每次沸腾后添加冷水降温。再次烧开，将面条煮至没有硬心即可，这样煮出来的面条劲道爽滑又好吃。面条煮好后，用快条夹到碗里，把煎好的鸡蛋也放进来，一道简单的懒人早餐面条就做好了。汤鲜味美，面条爽滑劲道，营养美味又健康，简单方便又快捷。可以当做早餐，或者平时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煮一碗，全家都爱吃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关注我吧，我是小梅姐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